4月26日，你为上帝而造。耶和华既喜悦选你们做他的子民，就必因他的大名不撇弃你们。撒母耳记上12:22。上帝的名通常指他的名誉、名望和声誉。当我们说某人正在为自己造名时，我们就用名声这个词，或者我们有时说那是一个有名的品牌，我们是指一个牌子有大的声誉。撒母耳记上12:22中，撒母耳说上帝使以色列为他自己的民族，且上帝因他的大名不撇弃以色列人。我认为那就是撒母耳的意思。在圣经其他章节中也有这样认同上帝为他的名的热情，例如耶利米书13:11中，上帝将以色列比作腰带，上帝意在强调他的荣耀，但结果是暂时没有用处。耶和华说，腰带怎样紧贴人腰，照样我也使以色列全家和犹大全家紧贴我，好叫他们属我为子民，使我得名声，得颂赞，得荣耀。他们却不肯听。为什么以色列被拣选并作为上帝的腰带？为的是可能的名声、颂赞、荣耀。这里的颂赞和荣誉告诉我们，名声这个词指名望、声誉或名誉。上帝拣选以色列，为了他们能叫他得名誉。在以赛亚书43:21中，上帝说以色列的百姓是我为自己所造的，好述说我的美德。在新约中，教会渐渐意识到自己是真正的以色列。为此，彼得这样描述上帝对我们的目的：你们是被拣选的族类，要叫你们宣扬那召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。彼得前书2:9。换句话说，上帝拣选以色列和教会，是叫他在世界得名声。